News 九八气象报道。今天北部、东半部地区以及马祖有局部短暂雨，其他各地多云到晴。晚上开始，中南部山区转为局部短暂雨。大陆冷气团减弱，各地气温稍稍回升。中南部日夜温差大，台南以北、东半部包括兰屿、绿岛、恒春半岛、澎湖、金门、马祖空旷地区跟临近海域有八到九级的强阵风。北部地区今天16到18度，中部地区18到22度，南部地区20到23度，东部地区17到22度，澎湖地区17到19度。现在台北16度，台中、台南22度，高雄24度，宜兰14度，花莲、澎湖18度，台东现在是23度。